早上的崇拜，让我们的崇拜成为馨香的祭，献在主的坛前。让我们预备好自己来朝见主。让我们在朝见主的时候，我们也带着敬畏的心，带着欢喜快乐的心，来到上帝的面前。让我们为今天早上的崇拜献上祷告，为自己献上祷告，也为我们的服侍的同工献上祷告。让我们所有的服侍的同工都一起蒙恩，我们自己也得受祝福。也为我们早上的所有的这些的设备器械安排规划都顺利进行来祷告。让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让我们今天早上能够来到你的圣殿中来敬拜你，来朝见你。让我们预备好自己来迎接我们的主，也帮助我们，让我们带着敬畏的心，也带着欢喜快乐的心来到上帝的面前。靠你而得的喜乐是我们的力量。愿你施恩祝福，为今天早上的崇拜献上感恩。从头到末了，你的恩都在我们的当中。让我们献上感谢和赞美为祭给你，也为所有的设备器械都为主你所使用，都能够运作顺利安排，能够进行顺利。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预备心来参加早上的崇拜。
奉主的名，我们开始今天的聚会，请听上帝的话。耶和华，求你侧耳应允我，因我是困苦穷乏的。求你保存我的性命，因我是虔诚人。我的上帝啊，求你拯救这依靠你的仆人。主啊，求你怜悯我，因我总日求告你。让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我们低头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谢谢你，再次来到你的面前，求你怜悯。时间过得很快，我们已经进入了年尾了，让我们数算这一年你赐下的恩典，愿意心存感恩来到你的面前。不管我们遇到何种的处境，顺利或者艰难，你都看顾保守我们，因你的恩典够我们用，我们心里平安，因你赐的平安非世人所赐的，使我们没有忧虑以及胆怯。我们也愿意立下心志，行出公平正义，做一切合你心意的事，心存谦卑跟顺服。也使我们的眼目定睛在你的身上，我们明白你的心意，行出荣耀你的事。愿你也使我们荣光堂的弟兄姐妹有一颗合一的心，彼此相爱，共同兴旺福音。在今天的崇拜中，愿圣灵运行在我们中间，让我们能够重新得力，过属灵的生活，见证主名。奉主耶稣基督名求的。诗歌敬拜，请大家一起起立，我们来唱新灵粮诗选53首。我们来唱全首。Oh
使徒信经来做我们的信仰宣言。我们一起来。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佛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玛利亚所生，在本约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多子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门。荣耀颂。请坐。起英文，我们用起音的方式来读下面诗篇的经节：34篇1到8节，19节到22节。是会起白色的部分，弟兄姐妹来印黄色的部分。第1节，我要时时称颂耶和华。我的心必因耶和华夸耀。你们和我当称耶和华伟大。我曾寻求耶和华，他就应允我。凡仰望他的，便有光荣。我这困苦人呼求耶和华，便垂听。耶和华的使者在敬畏他的人视为安营。你们要尝尝主恩的滋味，便知道他是美善。义人多有苦难，又保全他一生的骨头。恶必害死恶人。我们一起来。耶和华救赎他仆人的灵魂，凡投靠他的必不致定罪。好，接下来公祷的时间，我们一起来低头祷告。这个时候，主啊，我们要为着神的国度，我们的宗派同胞肢体向你来祷告，求主纪念。主，我们要为着非洲国家阿尔巴尼亚祷告，愿基督的信仰能够进入他们的生活中，使他们的国家百姓能够认识基督的信仰，能够得到救恩。我们献上祷告。我们也为着台湾卫理公会北山教区树林约翰堂献上祷告。我们为着主任牧师陈信成牧师来祷告，也愿主赐福他们在当地所有的服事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能够使更多人悔改信主，所有的传道同工身心健康，服事有力。我们也为着国际间冲突不断，特别
为着南北韩升温的紧张情势，以及现今在战火中的国家俄罗斯、乌克兰、以色列、巴勒斯坦来祷告，愿主能够使战火止息，和平降临。所以我们也特别为赐福那些家中仍有未信主的家庭，持续的开启家中尚未信耶稣的亲人们的心，让家人有机会领受神的爱与真理，早日的领受救恩。我们为此来祷告。接下来我们要用主祷文来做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主的名得赦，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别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圣道里，我们请景凤姊妹来为我们读约伯书还有希伯来书两段的经文。第一处经文在约伯记第42章教会圣经657页第1节到第6节与第10节到第17节。约伯回答耶和华说：“我知道你万事都能做，你的旨意不能拦阻。谁用无知的言语使你的旨意隐藏呢？我所说的是我不明白的，这些事太奇妙，是我不知道的。求你听我，我要说话。我问你，求你指示我。我从前风闻有你，现在亲眼看见你，因此我厌恶自己，在尘土和炉灰中懊悔。”约伯为他的朋友祈祷，耶和华就使约伯从苦境转回，并且耶和华赐给他的比他从前所有的加倍。约伯的弟兄姐妹和以前所认识的人都来见他，在他家里一同吃饭，又论到耶和华所降于他的一切灾祸，都为他悲伤，安慰他。每人也送他1块银子和1个金环。这样，耶和华后来赐福给约伯，比先前更多。他有14000羊，6000骆驼，1000对牛，1000母驴。他也有7个儿子，3个女儿。他给长女起名叫耶米玛，次女叫基西亚，三女叫基连哈卜。在那全地的妇女中，找不着像约伯的女儿那样美貌。他们的父亲使他们在弟兄中得产业。此后约伯又活了140年，得见他的儿孙，直到4代。这样约伯年纪老迈，日子满足而死。第二处经课在希伯来书第7章，教会圣经新约318页。第7章23节到28节。那些成为祭司的数目本来多，是因为有死阻隔，不能长久。这位既是永远长存的，他祭司的职任就永久不更换。凡靠着他进到上帝面前的人，他都能拯救到底，因为他是长远活着替他们祈求。像这样圣洁、无邪恶、无玷污、远离罪人、高过诸天的大祭司，原是与我们合宜的。他不像那些大祭司，每日必须先为自己的罪，后为百姓的罪献祭，因为他只一次将自己献上，就把这事成全了。律法本是立软弱的人为大祭司，但在律法以后启示的话，是立儿子为大祭司，乃是成全到永远的。谢谢金凤姐妹。
那今天的信息的经文在马太福音第7章21到27节。马太福音第7章21到27节，在新约的第8页。由四会来读这一段。21节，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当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赶鬼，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吗？我就明明地告诉他们说，我从来不认识你们，你们这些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24节。所以，凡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总不倒塌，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听见我这话不去行的，好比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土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并且倒塌得很大。感谢主，愿神祝福他自己的话。诗班献诗，请志豪，今天献的诗是志豪朋友就是耶稣。
我们谢谢诗班。接下来是争道的时间。今天很高兴，我们请到韩国才浸信神学院的院长来到我们中间。今天的题目是我们一起来建造。各位荣光堂的弟兄姐妹早安！今天很高兴能够来到各位当中，跟大家一起敬拜。我是浸信会神学院的院长谭国才牧师。你们当中应该很多人认得我们徐志强牧师和师母，他们是我们浸神的优秀校友，跟他的关系很熟，也常常保持联系。另外，我们当中也有很多的弟兄姐妹认识陈启峰牧师，他是我大学的辅导，而且他很幽默我的印象很深。感谢主，今天来到我们荣光堂，就是上帝所建造的美好的教会。我今天的信息呢，就是我们起来建造吧，我们起来建造吧。这一张照片是台东知本金帅饭店的照片，在正中央那一栋咖啡色的建筑物就是金帅饭店。但是在2009年的8月9号，就是88风灾的第2天，大水冲下来。我们看前后这2张照片的对比。当风和日丽的时候，这张照片的左边就是溪流，然后有堤防，堤防上头还有一条道路，然后右边还有一条柏油路。但是当大水冲来的时候，把堤防给冲毁了，连道路都冲掉了，水直接就冲到了金帅饭店的基础。这个饭店看起来其实很坚固，房子已经斜成这样子了，但是它还是一个整体。可是它的基础经不起冲刷，当它的基础被大水掏空之后，这一栋大楼就笔直的倒塌在河流当中。现在在网络上头，你还可以看到这一栋金帅饭店倒在溪谷当中的动画，那个影片，它就笔直的倒在河里。虽然它是上头很坚固，但是它的基础并不稳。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其实就是在讲这样的一个场景。马太福音7章21到27节，刚刚思慧的弟兄已经帮我们读过了。这段经文，它其实告诉我们，人生是为了建造。24、25节，我们一起来读。所以，凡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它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登山宝训，马太福音第5章到第7章，是耶稣重要的宣告。他到了山上，将天国的新律法，就是爱主、顺从主，然后我们成为一个群体，就像摩西，他在西乃山上领受了上帝的律法，接下来就塑造了以色列的百姓。耶稣在登山宝训告诉我们，这些天国的子民在天国中应当如何来生活。而登山宝训的不同，它一开始是宣告8福，对不对？虚心的人有福了。所以这天国的律法其实是一个使我们蒙福的律法。耶稣有许多的教导，但是到了第7章结尾的时候，耶稣就说了我们今天读经的这一段话语。他告诉我们说，我们的人生是像建造，而我们若听主的话，我们就一起建造，让天国来彰显。我们的生命也可以经得起雨淋、水冲、风吹。登山宝训是上帝国的律法，登山宝训以建造做总结。我们可以说，上帝定义我们属他的子民，
要成为建造者。而其实上帝也把建造的特性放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里头。像这张照片，小朋友都很喜欢玩玩具，而这个玩具是积木。我们学教育的就知道说，其实小孩子的创意，你给他的玩具不要是那种功能太单一的，像积木这种有很多可能的变化，其实它很经得起玩，可以玩很久。然后小朋友都很喜欢堆积木。这张照片里面是一个小女孩，所以建造不只是男生喜欢，女生也喜欢。每个孩子性格不同，但是我们每一个人里面多多少少都有那个建造的渴望。我们希望我们的一生能够是建成一个很美的建筑，有很好的功能的建筑。上帝自古他也要他的子民起来建造，他不但让我们里面有那个建造的 DNA， 他也要他的百姓建造。最早的就是建造方舟，然后摩西的时候，上帝要摩西带领以色列人，然后他们一起合力，照着山上指示的样式建造了会幕。到所罗门王的时候，又建造圣殿，那里面有很多的细节，但是当各样的材料汇集起来，有从上帝那里来的蓝图，就把上帝要的崇拜的中心给建造起来了。圣经也告诉我们，耶路撒冷的城墙需要建造，所以尼希米的故事就是以色列人他们在52天就把耶路撒冷城给它恢复了。所以上帝是要他的百姓来建造的。在旧约里面有许多建造的故事，到新约呢，我们还要不要建造？要。我们在新约要建造的方舟、建造的会幕、建造的圣殿和耶路撒冷城，都是教会的预表。所以上帝的子民还要继续建造，就是建造教会。像彼得前书第2章第5节所说的，我们一起来读，请你们来到主面前，也就像活石，被建造成为灵宫，做圣洁的祭司，借着耶稣基督奉献上帝所悦纳的灵祭。所以我们都还参与在上帝的建造。上帝要把我们这些上帝的子民建造成灵宫，灵宫就是灵所住的宫，其实就是圣殿。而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活石。我们是石头，但不是死的石头，我们是活泼的石头，是在领受上帝的生命，我们会互动的，但是又像是石头，联络起来，建造起来，成为现在上帝要居住的灵宫。所以我们可以说，上帝是要我们建造的，他建造万物，还建造我们的身体。我们的身体其实那个成长是上帝设计的，虽然是爸爸妈妈生的，但是这个身体的机能是上帝给的。爸爸妈妈可没有想到说要让小孩子的身体怎么发育，就生就是了。生出来小孩子，他吃了就会长。所以上帝自己就是建造者，他也要我们成为建造者。希伯来书3章第4节，我们一起读：因为房屋都必有人建造，但建造万物的就是上帝。房屋都有人建造，但是建造万物的就是上帝。所以我们的上帝是建筑师，我们的上帝是工程师，他正在建造，他已经建造，他还要建造，他就是建造万物的。那我们呢？我们参与在这当中，跟他一起来建造。哥林多前书3章第14节、15节，我们一起读：人在那根基上所建造的工程，若存得住，他就要得赏赐；人的工程若被烧了，他就要受亏损。上帝自己是建造者，但是他喜悦我们来参与他的建造。而保罗他也说，他自己像一个聪明的工头，在耶稣基督，以耶稣基督的真理立好了根基。教会在上头建造，我们的人生也在上头建造。但是我们建造的好不好，我们自己要负起责任来的。如果建造的好，得保存，我们会得赏赐；但是人的工程若被烧了，或被雨淋、水冲、风吹给撞倒了，他就要受亏损。
所以我们的人生可以说是一个建造的人生。小朋友他的身体在成长，那是上帝的建造。像我们家的我的唯一的孙子，现在谭师母把这一张当成我们的那个大头贴，把它当成他的大头贴。那他有一个时刻，我们非常开心，就是他自己会抓着奶瓶喝奶，不用爸爸妈妈在喂他，他自己会抓奶瓶的。我们就很开心，因为他会自己喝奶了。小朋友只要会喝奶、会吃东西，再加上会玩，他就会长大了。他的身体的建造是上帝设计的，他自己就会长。但是你当然要喂他了，你要爱他了。但是上帝已经有把那个建造已经在他的身体，所以小孩子就吃玩，他的身体就渐渐建造起来了。但是当我们长大到一个地步，上帝就要我们参与了。所以小朋友到了时候该上学了，他要努力学习，爸爸妈妈还要教他，他要学各种的技能。这个就是他参与在上帝的建造了。总不能一辈子喝奶吧？总不能就是吃完一辈子吧？那还会长，就是长到一个地步就不长，就往旁边长了。我们的人生不就是瘫在那里了？这不是上帝要的人生。每一个上帝所造的人，他把建造的动机放在我们人里面，所以我们要跟上帝一起来建造我们的人生。我们都要成器成才。我们中华文化也很看重我们的子孙要受好的教育，爸爸妈妈投资努力，然后他自己也要努力，他的人生被建造起来。而我们基督徒呢，我们当然也要建造，因为我们的上帝是建造者，他要我们来参与建造。那这个建筑物你们很熟吧？当我第一次看见，我就觉得哇，这实在是一个好美的教堂哦。这里面有没有人参与建造？当然有建筑师。可是各位，你们有没有参与建造？你们借着奉献，借着祷告。当建筑物兴起，里面的人重不重要？如果没有教堂、教会里面的人，它就是一个建筑物而已。在西方、欧洲、美国，有一些教堂空了。我在英国的时候见到一些教堂，很宏伟的教堂，但是都空了。甚至教堂就变成清真寺了，还有教堂变成酒吧了，变成很特别的酒吧，在教堂里面的酒吧。单单有建筑物不是上帝要的建造，上帝要的建造是在这建筑物当中一起聚会的上帝的子民，那叫做教会。教会是被上帝呼召出来的一群人，所以我们有了硬体的建筑，我们还要有那关系的建筑，跟上帝的关系。跟人的关系都在上帝的真道当中来建造。然后这一章呢，很美的教堂，就是我们浸信会神学院的大礼堂，叫做礼培堂。那是70年前的建筑，现在还屹立在我们神学院的山头上。这也是建造啊！当初有多少的宣教士，他们从大陆。因为共产党来了，他们就到台湾来传福音。在那个唯一动荡的台湾不安定的时代，这些宣教士跟着在台湾的我们本土的传道人一起在努力建造教会。当教会渐渐的兴盛起来，那个时候在10年间，浸信会就建了25间的教堂教会，在全台湾各地的中心，然后都叫做那个城市的名称，比如说台中浸信会，我们高雄有高雄浸信会，都很好的地点啊。就是当初的宣教士，虽然台湾的地位、安全性都还是有问题的，但是他们就来建造神的国，建造教会。当教会渐渐兴起的时候，他们还有个眼光，知道说教会要持续不断的建造，宣教是迟早要交棒的，所以他们就建立了浸信会神学院。在1951年的时候，那个时候你回头想，其实台湾还是很不安全的时候，浸信会神学院被建立起来。这个教堂也就是那个时候最早的建筑物，一直屹立到今天。这是不是建造？这是建造，是上帝国的建造。我们的前辈们
建造了上帝国在台湾的根基。今天我们还要不要继续建造？还要。而我们的人生呢，也要建造，这是上帝在我们身上所定规的旨意。因此，让我们来想一想，我们的人生的建造，以及我们教会的建造，是不是在稳固的根基上？我们再来把24节、25节、26、27这4节我们都读一次，仔细来看耶稣的对比，我们一起读请。所以，凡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总不倒塌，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听见我这话不去行的，好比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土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并且倒塌的很大。在耶稣讲完登山宝训，他就举出2种的建筑，一种是经得起考验的，雨淋、水冲、风吹，是来形容我们人生必然会遇到的冲击。如果我们的根基不稳，雨淋、水冲、风吹来了，疾病啊，大环境的改变啊，灾难啊，战争啊，还有我们一定渐渐的年纪老去、死亡，这些都是人生的冲击。而我们的建筑物经得起、经不起这样的考验。耶稣就讲了2种，一种是有稳固的根基，经得起考验的建筑；另外一种是不稳的根基，它到时候就要倒塌了。因此，我们要想，我们的人生是建造在什么根基上？让我们的人生不要像那一栋金帅饭店的大楼，看起来很雄伟，但是大水一冲就倒了。耶稣告诉我们，有2种根基，它所带出来的建筑物就不一样。第一个是聪明人所建的，他是建房子在什么根基上？磐石。第2种是无知的人，也就是愚昧的人，他所建造的房子在什么根基上？在沙土上。那我们当然就要来问耶稣，你告诉我们，那什么样是聪明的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呢？耶稣就说，听见他的话就去行的人，这是聪明人，这是把房子盖在磐石上，是经得起考验的人生，经得起考验的建筑。而什么样的人是把房子盖在沙土上呢？是听见主的话不去行。你要留意哦，这2种人都听见主的话，所以关键还不是有没有听主的话。所以耶稣这话语显然是讲给他门徒听的，也就是我们今天每一个基督徒要听见主的话，然后接下来要做个抉择。就像今天我们听讲道，我们都听见主的话了，圣灵在这个时刻在光照我们，提醒我们，指引我们。听见主的话之后的反应，才决定我们是聪明人还是无知人。经常性的听见主的话的反应，就会化为我们的根基。那什么反应呢？第一个是听见主的话就去行，那第2种人是听见主的话不去行。所以关键不只是听，而是听了还要行。这个会决定我们人生的根基稳不稳固，也会决定我们一生努力向上建造是不是经得考验。所以决定根基稳固的不是物质的条件。有时候我们觉得，如果我们很有钱财，我们就可以有很好的人生的成果。但是钱财不是稳固的根基，钱财你累积在那里，它会贬值，经济的大环境会变化，你有2只脚，钱有4只脚，跑得比你快，它并不可靠。它在那里流动，英文叫做 currency， 它是流动的，好像水流一样。钱财并不是稳固的东西，掌管万有的是上帝，上帝也掌管一切的水流。所以让我们找到那个稳固的根基，甚至也不是人的理念。有些人认为说，我的人生就在一些对的原则、对的理念上头来建造。
那人的理念可能很高，甚至有对整个社会的一种理念。我们想一想，在100多年前的共产主义，当它兴起之后，席卷全世界啊，多少的知识分子、最聪明的人都被共产主义带着走。你回头去看那段历史，其实就是在我的上头那一辈，很多的年轻人，当时的年轻人，其实非常受到共产主义的吸引啊。但是过个1世纪、1个多世纪，现在还有共产主义有人在实行吗？没有了，现在只有共产党，但是没有共产主义在实行了。连中国共产党也不是在走真正的共产主义，它已经过时了，它不足以成为根基，它本身也都是会垮的。而我们人生走到今天，你是用什么信念在建筑？那个信念是经得起考验的吗？真正经得起考验的根基是遵行主的道，主的话语才是坚固的，安定在天。主曾经用他的话语创造了天地万物，天地万物的次序也是上帝用他全能的命令来托住的。所以上帝的话语是比哲学、比科学、比数学还要稳固的真理。你说科学定律应该很稳啊，你到高楼85层高楼，你跳1000次，你也是往下头掉，很稳，对不对？但是自然界的定律是怎么来的？是上帝创造的时候，用他话语创造的时候，把 logos， 把那个道，就是万物的根本的礼仪，赋予在万物当中。所以科学家可以去找出这个规律来。它之所以稳定，圣经上说是上帝用他全能的命令，就是用他的话语在托住的。那至于我们里面的数学呢，那的确也是真理，很稳固啊。因为你在地球算2+2等于4，4×4等于16，你到火星算也是这样子。所以放诸四海皆准的一个真理。但是数学的真理怎么来的？上帝创造在我们人性里面的。数学的真理是逻辑的，它是鲜艳的，不需要从万物观察，你就有这个数学的真理。但是更奇妙的是，它居然跟外界可以相应合。你自己用数学算一算，4×4等于16，然后你再算4颗排一排，真的是16颗。数学家、哲学家都觉得这个很玄呢，这个很奇特哈。我们人里面心思所算的，怎么会跟外界的是相合呢？数学明明就是鲜艳的，是在经验之先的。那原来这也是上帝造的啊。所以上帝用他的话语创造万有，上帝的话语才是一切最稳固的根基。因此我们今天要来思想耶稣所说的话，他要我们听见他的话就去行，然后我们的人生可以稳固的建立起来。那所以我们今天要怎么建造我们人生在世还有的年日？我们好好的来建造，把握住上帝给我们在世上的时间，参与在建造当中。弟兄姐妹，我们基督徒不能做摆平一族的，不能做躺平一族的。那我们在教会里面啊，有个词不要用啊，就是传道人是一种人，我们其他的叫做平信徒。有没有听过这个词？平信徒，平信徒难道就是躺平一族吗？然后英文更离谱，就叫做 layman，L-A-Y，lay 还真的是躺在那。那我们如果做躺平一族，我们就不能参与上帝的建造。今天既然我们还活着，没有在我们今天早上醒来的时候，怎么到天上了？那你就没事干了哈，到天上就去赞美吧哈。你今天眼睛睁开，我还在高雄。那就是上帝叫你在这世上还有事情要做，没事的话他就把你接回天上去了。有事要做，要参与在建造当中。那我们的人生以及我们参与在神国的建造，就是教会的建造，其中主所定的法则就是我们要对准主的话来建造，也就是我们所行的都对准主的话，听见他的话就去行，然后我们行的时候就对准主的话。那我们拿这2栋建筑物来做个比方吧，左边这一栋，右边这一栋，你们都不陌生。左边这一栋就是台北101大楼，已经几十年咯，很高啊，经过大地震哦，
403地震很厉害哦，台北也震得很厉害哦，然后台风也好多个都过了，他还站立在那里，还蛮直的。据我的了解呢，它底下上头101层，下头有30-40层那么深，它一直挖到台北市的基盘。台北市的那个泥土是很厚的，因为是常年的累积冲刷，但是泥土并不能作为好的根基，所以台北一直有土壤异化的危险。那如果这一栋那么高的楼，它不是把根基立到台北的基盘，它其实经不起这样的考验的。但是现在它还直直的站在那。那右边这一栋呢，叫做比萨斜塔，斜成这样子了，但还没垮嘞。所以它根基以上的建筑物其实也是做得很好，而且以前也没钢筋混凝土，它这么斜还没垮，真了不起。但是它的地基显然不稳啊，就歪了。那如果你想象这一栋比萨斜塔再往上头盖10层，然后也是盖得很坚固，结果会怎样？结果是整栋楼倒下来啊，对不对？还好它没那么高，它的重心还在它的基盘的范围，但是已经斜得不显了。这个叫做歪楼。我们的人生不要变成歪楼。我们年轻人在网络上用语啊，讨论区啊，前面那个主题呢讨论到10几个以后就歪了，就是文不对题了，跟开始的那个题目不同了。所以他们那个讨论区，他们说他们是在盖楼有10层、20层、100层。那讨论歪掉了，就叫做歪楼。我们的人生会不会变成是歪楼的人生？是啊，你很努力在盖，你的人生一直往上头叠啊。但是会不会是比萨斜塔？你叠越高，到时候垮得越惨。我们要对准我们的根基来建造，往上头建造都在这个根基的范围，它就不会垮，像1里英大楼一样。所以如果我们现在歪了怎么办呢？再把它歪回来啊！你们有没有叠石头的这种经验哈？叠石头叠歪了，下一颗要给它平衡回来哈，然后它依然是在这个重心当中，它就不会垮。我有一次歪楼的经验啊，歪楼会倒塌的很大哦。然后我的经验是什么？玩《三国志》电脑游戏啊，年轻人或者我这一代都玩过哈。现在电脑游戏好玩得不得了啦哈。我们以前这个《三国志》游戏其实说起来没那么好玩啊，就是这样的哈。它的画面就是这样啊，我就假扮成这个刘备，然后呢我要招兵买马，我把关公给请来，把张飞给找来，诸葛亮做这个军师，然后就屯兵啊屯粮，然后壮大起来就去抢旁边的城，从许昌城开始，然后变成2个城、3个城。我就玩这个游戏，而且玩得非常的着迷，玩得没日没夜的。我只要一有时间，就是正事还是得必须办，但是休闲的时间我都在玩这个游戏。玩了整整21天，21天我就统一全中国。然后这个游戏呢，还会给你一个画面，有一个皇帝的宝座，好2条龙，然后恭喜你统一全中国，还有很炫的音乐这样。哇，我觉得好像很有成就感哦。但是这个音乐呢，1分多钟就没有了，画面也没有了，整个都黑掉了。如果还想玩，抱歉，从许昌城重新开始。哇，我突然觉得很虚空哎。这21天我很努力哎，我没日没夜的玩哎，以为建造了什么，以为成就了什么。哎，我就想到说，年轻人希望有成就感，而且是立即的成就感。你去读书也好，你做生意也好，你工作也好，你要有成就感，都要花很长的时间呢。但是玩游戏就马上让你有成就感，而且这些做游戏的，它会让你很容易上瘾，一开始就让你很快有成绩，接下来就一关一关越来越难，后头还甚至要你花钱去玩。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的年轻人为什么他们会电脑游戏、网络游戏上瘾。这里面有一部分希望立即的满足感啊！我们的人生如果是这一种草木和谐的建造，那就像我玩21天，这21天的所谓的成果，
灰飞烟灭，到最后真是虚空的虚空啊！上帝就来责备我。我从小就是基督徒，所以玩这个游戏的时候也玩得昏天黑地。上帝来责备，说你这21天在干什么？你这21天好好读本书，你也读透了。你好好的去服侍、去探访、传福音给很多人了，你在干什么？我就很惭愧，但是上帝也安慰我说了，还好是21天就悔改了，不是21年，还是42年。各位弟兄姐妹，你想一想，我们的人生如果就不是照着主的意思来建造，那建造的21年、42年好像有什么成果？但是到最后，是否就像我的电脑萤幕一样就黑了？时候到了，我们的人生结束了，我们两眼黑了，我们的意识没有了。接下来我们是要去到另外一个世界，面对上帝，说：“你这42年在干什么？悔改来不及了，一切都虚空的虚空。”所以弟兄姐妹，那叫做倒塌的很大，经不起考验。我们的人生有没有对准主来建造？所以我们的人生其实对准主建造，就是要遵行主的话，遵行主道来向上建造。刚刚耶稣这两种房子的对比，对我们来说已经是很好的提醒了。但是在登山宝训最后头，刚刚这2个比较之前，耶稣还说了一段更是警戒我们的话，让我们要清醒过来。我们一起来读第21节到23节，请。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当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赶鬼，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吧？我就明明地告诉他们说：我从来不认识你们，你们这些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所以耶稣接下来的2个房子的比喻，其实就是前面这一个耶稣清楚的教导而来的。耶稣告诉我们说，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够都进天国耶，唯独遵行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今天这个话就是对我们基督徒说的，不是对外头的人说的。会称呼主啊主啊的就是我们，我们是称呼主主，但是不能都进天国耶。你说我不是口里承认心里相信就能得救吗？是，你口里承认，但是心里相信吗？你说我曾经相信，那你现在还相信吗？如果你现在没有真正的跟随，你是上帝的门徒吗？如果你根本都不理上帝，不在乎他的心意，你有尊他为主吗？你又是真正蒙爱的儿女吗？是，虽然他们加尔文派认为说一次得救永远得救，但是我们是卫理公会的啊。我们约翰卫斯理讲的，其实是我们自己要用我们的决心意志来顺服上帝的旨意。那我们卫理公会的上帝的儿女，更要知道上帝要我们要行动，不是光嘴巴说啊说的。但是那些愿意遵行天父旨意的人，能够进去。你今天遵行天父的旨意，你今天就进入到上帝的国。今天在这里，我们有2种人，一种是聪明人，一种是无知的人。那些听见主的话，就醒觉起来，说我要遵行主的话。你现在已经进入到天国这一个空间，虽然还是这个空间，但是你已经在天国里。你的思想、你的情感、你的意志就切换到上帝的国了。是的，我们基督徒常常在切换，你要经常的在神的国，而且你要最后还在上帝的国里头。那这个警告不只是对基督徒的，我觉得也是对我们传道人的。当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赶鬼，奉你的名行许多的异能吗？这不就是对传道人说的吗？而且这些传道人还很厉害哦，他是能行异能的哦，还能够奉耶稣的名赶鬼哦，这样就能进天国吗？耶稣甚至说，明明的对他们说：我从来不认识你们，你们这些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啊，我们奉主的名传道、医病、赶鬼，难道也是作恶的人吗？上帝看的不是我们外在的行动，
上帝看的是我们内在是否遵行天父的旨意。上帝没叫你去做这个，你要去做这个，动机是什么？是为了成就感吗？是为了别人给你的称赞吗？对我们传道人是如此，对我们每一个跟随主的基督徒也是如此。今天你在教会里面侍奉，动机是什么？是因为主给你命令，你就愿意遵行，你相信他的命令是要建造你的，是要使你蒙福的。当你的动机对了，你就是进天国的人，你是遵行天父旨意的。除了主的话语、主的命令之外，我们别有动机的，都不是尊主为主，不是尊主为主，这个是严重的。主说：“我从来不认识你们，你们是作恶的人，所做的那些事情，在上帝的心里面不被悦纳。”是主的话在这边是很严厉的，但是各位弟兄姐妹，反过来，主的话是温暖的，是鼓励的，是有应许的，就是我们听见主的话，就去行吧。我知道有些弟兄姐妹会觉得这句话就是很难啊，听见主的话就去行，就是我觉得最难的一件事啊，是不是？我做基督徒做了几十年，我做牧师也做了30几年，我觉得最难的功课，的确就是顺服。但是我也体会到，主的话，就像他说的，他的恶是容易负的，他的担子是轻省的。你听主的话去行，就在你受感动的时候，你是最有能力；而你去行的时候，最轻省。你去做的果效最大。就是当主的话发出的时候，他就在运行他的能力。谁愿意听他的话而行，就进到他的能力当中。他的话好像一个大能的水流，你投进去的时候，你放松、漂浮，你就跟着他的水流走。你好像在做什么，但是你的心是安息的。主说：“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的安息。”因此，我们人生的建造要永存，就必须要建造在上帝的国里。让我们接下来的建造都对准主的话，遵行上帝旨意的人生，才能建造在上帝的国里。你一遵行，你就进到上帝的国。你一切的努力是存到永远的，而遵行是天天的事。最后这一节经文，我们一起读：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是的，天天，今天就是那个天天的这一天。让我们今天也愿意听见主的话，就来跟从。这样的人就是在天国里的人。接下来我想给大家看一段我们浸信会神学院最近拍的一个影片。我们拍了3个传道人，都已经是资深的服侍者，他们的人生没有后悔。我们一起来欣赏这个影片。大学1年级升2年级的时候，台南有一个培灵会，我在那一次聚会里面献成的。我大概是在1974年有一个培灵会，培灵完了以后，他就有一个呼召，我就走到前面来了。我信主之后，神拯救了我。当时罗马书12章1节提到说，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哈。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那我就觉得我的侍奉，我一生来服侍神是理所当然的。呼召走在前面很简单啦，可是你要认真看待这件事情，真的要走出去，这个就是要好好想一想了。因为我是一个传统的家庭，而且我是长子，是我们家第一个信耶稣的。那所以如果我要告诉我爸爸
说我要去读神学院做传道人的话，这是一个非常大的煎熬。对我父亲当时还没有信主，本来是很凶，后来呢，他就突然跪在我面前，他说：“我拜托你不要去读神学院。”主就让我在4年之后清楚时候到了，就是爸爸信主了。那时候我就回应主的呼召，进到敬神并且这个立志一生来侍奉主。我到教会是一个布道所当时才几个人，没有同工，并且弟兄姐妹好像就是比较冷淡，没有钱，没有人非常的孤单。早期的牧养，我觉得是非常的辛苦我甚至怀疑我走错行了。传道人的侍奉路不会一帆风顺，他总是会有很多的考验，很多的艰难。可是我就跟他讲说，你给我3个月时间，我好好祷告。我每次去的时候很释放，敬拜神、赞美神、欢喜快乐。可是你知道吗？要回去的时候，想到要面对我侍奉服侍的教会，我就哭出来了。但是假如你确定这是出于主的呼召，出于主托付你的工作，那你就会有坚持到底下去的力量。彼得前书2章21节提到，你们蒙召原是为此，因基督曾为你们受过苦，留下榜样，叫你们跟随他的脚中行。所以我们感受到受苦不是突然的，受苦也是应当的。所以我们也看到上帝的恩典够用。现在为止，我从来没有后悔做一个传道人。我没有，我非常喜乐，也非常喜欢我这个角色。能够做一个传道人，我觉得是神给我的恩典，特别的恩典，让我们可以持续的在我们的教会，在这个教会牧会了36年。我竟然在美伦浸信会服侍了33年5个月。我不配，但是主呼召我，我就是顺服。我不希望神责备我，也不希望神丢弃我。我曾经有一次在祷告的时候，主来拜访我，他说：“孩子，你好棒。”我要的就是看到我是一个忠心良善的仆人，就满足了。假如主能够说你是良善忠心的仆人，我心满意足。我们影片看到这里，我们为这一些忠心的上帝的仆人献上感恩，在门口迎接他们，都是他们用爱心建造了这一些弟兄姐妹的生命。当几十年过去，开花结果，当他们穿出那个好像幽暗的长廊，外头充满了阳光，也象征他们有一天
在上帝的面前走过人生的长廊，得着上帝的肯定。弟兄姐妹，这些传道人，他们就是对准主来建造。你我的人生，只要是建造在主的旨意上，也一样的蒙上帝的称许。还有许多的人因你参与的建造得了益处，你自己蒙福，别人也得建造。我们神学院就是这样一个要遵行主的旨意来建造的一个学校。我们帮助这些清楚蒙召或是在教会里面愿意决心要侍奉、想要受装备，就是被建造的人，他们在建造自己的人生，而我们神学院协助参与在上帝的建造，让这些传道人他们可以一生忠心的服侍。我们的目标未来10年，我们希望能够再为主栽培超过300位的传道人。这个对我们来说是很挑战的，因为我们现在大概每一年收15到20个而已，但是教会的需要是这么大，我们目标是盼望能够收到300位的牧者。像我们志强牧师就是我们曾经的校友，而我们学校呢是很美的学校。刚刚你们所看到的影片里面的校园，就是非常美的一个学校，但是因为已经70年了，老了、旧了、破了。地震过后，我们更担心这一间你看到的照片是我们老师的宿舍，水泥从上头砸下来，钢筋露出来，还好那一天我们的老师没在下头，这砸到了不就受伤了。我作为院长觉得很急迫好，403之后那地震，我们一想哇，地震来了，安全了，马上就想那一栋建筑物还在不在？好在还在那里，还撑着，等着我们把它。我们盖出新的宿舍来啊！你看这个宿舍就长成这个样子，哎呀，这怎么让我们的老师还有我们的子弟们去读呢？所以我们就下了决心，这个学校必须要更新了。因此，我们也进入到校园全面更新的计划当中。未来我们的学校就全面一新，虽然是一个老学校了，但是我们盖必须的新的建筑，也把老的建筑物整修，以后又是一个可以继续在台湾栽培教会未来的传道人和侍奉工人的学校。我们在今年初已经跟建筑师签约了，意思是说头洗下去了，还要继续把它洗完才行。未来的我们会盖一栋新的宿舍来取代那个已经有一点是危楼的宿舍了。然后我们也要把旧的校舍外观跟内装都更新，我们的校门也拓宽，然后刚刚看到篮球场等等。让它是一个新时代的新学校。不管台湾未来如何，我们都还要往下扎根，向上结果。我们是以5亿台币作为我们募款的目标。我们现在的进度呢是1亿5千万，也就是30%。如果到40%，有2亿台币，我们就准备给它勇敢开工下去。虽然目标是5亿，还差一大截。但是不能等啊！再来个地震，那个房子怎么办？我们就要准备明年到达2亿，我们就要开工了。那另外呢，我们也因为鼓励这个校园的更新啊，弟兄姐妹的关注就到这个硬体去了。可是我们软体的运行经常费也是很需要。我们去年累积结欠1000万的，从来没有欠那么多的时候，然后这个重担当然就在我的肩上了。感谢主，还吃得下睡得着，有时还要努力减肥这样。上帝恩典够用，我们走主的道路，主一定会有同在的。那我们怎么样可以参与呢？你觉得，如果肯定这个学校是上帝在使用的学校，在过去培育了这么多的牧者，未来还是要做上帝的工，那你有感动，你可以参与。我们有一个尼西米伙伴计划，就是一起来建造，每个人每月500元。如果我们有17000个弟兄姐妹参与这个计划，我们5年就可以募到募到5亿了哈。那一个人1个月500块，这不会是太困难的事情，可能连大学生都可以，只要他少喝10杯的饮料就好了。所以我们如果有感动，就可以来参与哈。那这 QR code 就是可以直接在网站上头来奉献和了解我们的资讯。那么在我们今天的周报夹页里面有这样的一个信封，这个信封里面有我们神学院的简介。如果你想要多了解我们学校开什么样的课程，做什么样的训练，我们的教育理念是如何，然后这里面也有我们的校园更新的计划，有更详细的说明。另外这一章呢，就是我们的定期定额的奉献。
你可以填写以后就来参与我们的建造，而我们愿意跟你互动，奉献无论多少，我就会在这个卡片上写上你的名字来感谢你。全年累计到达1万元，我们会加赠纪念品。如果你奉献到达100万元，我就会每一个字都亲手用毛笔来写一个感谢状送给你。然后，如果你奉献超过1瓶35万，如果10瓶就350万，我们会在相应的空间提名来感谢。我们也可以整个教会一起来参与。那我们就把名字写在未来的建筑物当中，要让以后的传道人、这些神学生他们记得，他们今天能够受装备，是有好多人祷告、好多人奉献支持的。让我们一起来参与在神的建造当中。我们个人照着主的旨意来建造，我们的教会照着主的旨意来建造，我们的神学院也是如此。另外，我们为了让更多的弟兄姐妹，虽然不一定能够有到神学院，也能够受装备，我们今年特别把圣工学士科开为线上同步的课程，是高中职学历的教会服事同工就可以来参加。如果完成了我们圣工学士学程之后，还可以继续报考我们敬神的硕士学程。我们明年过完年又要开班了，报名截止是11月29号。最后呢，我们互相勉励，你的人生建造在主的话语上吗？你愿意努力在圣经上扎根来建造吗？你现在正遵行主的旨意吗？让我们起来建造吧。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今天我们在你所爱的教会和众弟兄姐妹一起来敬拜。主啊，你的圣灵在运行，你感动我们的心，你的话语在发出，使我们得了你的教导。今天你的话语就是要我们听见你的话就去遵行，就是此刻，不等明天。主啊，你的话语发出，绝不突然返回。那些听见你话语就去行的，就有福了。但我们听见若不去行，我们就成了无知和愚拙的人。今天求圣灵帮助我们勇敢的起来，遵行主的话，建造我们的人生。愿主的旨意成就在我们个人身上，也在我们上帝所爱的荣光堂教会当中。奉靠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谢谢谭院长分享让我们能够透过2个智慧和建造再一次的提醒我们也让我们能够了解，不仅是硬体的建造，我们心灵的建造，能够真的建造在神的磐石、基督的磐石上，那就是让我们能够听神的话，而且去行。感谢主。我们现在来回应礼我们来唱回应诗歌主内满足，在新灵粮诗选346首。这首歌一共有5节那我们这个歌其实不是，可能很多人不太熟，我们5节都唱，但是我们唱的方式呢第1节跟第2节来齐唱，第3节姐妹唱，第4节弟兄唱，第5节呢也大家一起齐唱。那么一起起立。我实在
接下来是奉献的时间，请实现的弟兄姐妹到台前来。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实现的祷告。天父上帝，我们谢谢你，你赐给我们丰富，让我们一无所缺。主，我们感谢你。这个时间我们愿意把从你得来的一部分献在台前。主啊，求你使用，愿祝福领导我们每一位。谢谢主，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的，阿门。我们在唱到第2次的时候，我们就拱手问安。Amen.
现在有一点教会的事工的报告跟自己的消息的部分我们就简单的介绍几件事情。那个陈牧师夫妇要在10月31号到11月1号会到台北参加牧子的进修会我们为着他们往返的平安来祷告因为那天呢牧师不在，所以是由我来代理祷告会，欢迎参加实体的祷告会。下一周11月3号是11月份的圣餐主日，那请弟兄姐妹预备起来参加。然后11月9号接下来的一个星期是星期六的下午3点下午1点30分会举行的是11月的记忆会，会在11月9号星期六下午1点半举行。接下来会举行的是11月的知识会邀请相关执事们都可以留步参加。那另外就是提醒一下，我们教会在11月17号要举办的是全教会的户外礼拜那今天应该是最后的报名时间了请大家尽量参加好，那我们就一起起立，我们来唱善意颂。慈悲怜悯的天父，愿你施恩看顾，让我们能够来建造主你的教会，给我们有信心、勇气和盼望，让我们的建造也成为社会的祝福、国家的祝福，成为世界的祝福。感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颂。在订阅中，请为今天的肢体消息还有教会的事工来代祷。如果是有在病痛中忧伤的弟兄姐妹，也欢迎来电，或者是请牧师来代祷。